大家好，我是阿慧的爸爸，我是 Alan， Alan A L A N。然后啊，阿慧就是强迫我配音，因为他说上一次妈妈配音的时候啊，流量好像还不错，可是他说爸爸比较奇怪一点，所以来配音说不定会更好。那午夜啊，不要讲台语。哦。啊。那、啊。那、啊。我今天被蜜蜂咬了，而且我好痛啊！它毒针在我手上收缩了五分钟哎，然后它收缩的时候，那个毒液就一直注射到我手里，好痛哦。是痛完以后又很舒服哦。有兴趣想要被蜜蜂咬的小朋友，可以来报名哦。我有很多蜜蜂，也有好喝的蜂蜜，要喝的我可以请你们喝。那我们家最近狗家好乖哦，狗家是一只很爱吃的小狗，所以它叫狗家哎。然后啊，如果阿慧他说破600粉有 Q&A， 700粉有抽奖哦，大家要赶快让他破700吧，800、900、1000，有吗？有可能吗？我也真的。那阿慧每天都在玩手账。还有小卡，希望他玩出个什么名堂，他能不能玩到被老师骂之类的？太棒了，我一定会帮助老师骂他。OK， 拜。